能过，能过，对。不然拿你干嘛啦？现在车上是不是？你不知道什么？你们就三个一起的。来，都坐着，坐着，坐着，坐着。他都不会讲话。拖那么多电线，不会讲话。工具那边。我电套起来带回去了。靠着。有有。靠着。来，你坐过去，坐过去。 说一下吧。有，这里面都是电线啊。有没有其他东西？对对，电线。车子，车是谁的？谁租的？我们两个。你们两个租的是不是？没有。那车厢有什么东西？哎，进城，你们开哦。车有什么东西？电线以外还有没有其他东西？那我们直接开了。好。来，起来，东西有没有？身上有没有东西？没有。没有。 有没有毒品啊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毒品。今天没有。先让工作。好，先到那边。没事，先到旁边。身上都收过了。都收过了，都收过了。刚谁开车？你看，看看。 本所于深夜时段接获民众报案称，有一小货车行迹可疑，不断在工地间徘徊，疑似行窃。遂编排现场巡逻网实施查查，并调阅相关监视器，发现该只小货车停放于一停车场内，旁边停有一辆贯窃常使用之汽车，研判该只小货车疑似也为该贯窃所使用，遂编排警力在附近埋伏，待贯窃回到车上。 发动行驶之际，实施拦截围捕，顺利逮捕三名窃嫌，并于车上起获赃物、电缆线共计800余公斤，全案依法移情桃园地检署侦办。